看，你跑产房里干什么？那小孩能和你玩吗？你怎么那么欠瞪呢？人才多大，能打过你吗？你怎么净听小孩的气呢？去，出来，咋的？你又蹬又踩的，那小孩是你玩具啊？还以为你挺温柔呢。你哽唧什么？你回去看宝宝。哎呦，你进去看宝宝去。有人欺负你宝宝了。你看这小孩多可怜。你瞅宝宝叫的。你这玩意儿。好看，你出来。快出去！那是坏蛋呢，他走了，欺负你是不？趁着我们吃饭，跳进产房，欺负弱小。那小宝宝这么可爱，居然那么多居心不良的猫。欺负你哈！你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要是欺负人小猫，你算什么能耐？哎呦，你进产房待着去！一天现在在产房里待的时间还没有你在外面溜的时间多。小宝现在离不开你，知道不？虽然你不喂奶了，但是你得尽点母亲的责任吧。这才像个母亲的样儿。虽然你没奶，但是那宝宝有你在，他能踏实一些，不那么乱叫。